但其实是有效果。每一话它自动都要再重新用。F 零只有出现伊鲁姆跟那个零啊，猫零。主要是阿法一的，阿法一总共发出。哦，直播很绝佳。OK。你说不能叠加是什么样的叠加？可以吧，因为他机体的那个能力的格子有四个，然后卡奇娜那边已经有两个，他每三个不是才增加一个吗？也就是说小队里面是两个人，然后机体其实分别各装三个各自的，这样就有四个能力。嗯，就是自己来打工。我吃。奇怪，为什么他们一定要在一起？公路。这样子，这个 hard 是的，不过我也不是玩 EX 模式的。我当哭跟四个一样，应该没办法再增加，就是说你要有四种都不同，并不对。嗯，有可能啊，可能就是他属性不对，可是他不是可操控角色，他应该就祭品。嗯，为什么这些魔装机会想说打不赢魔装机？上岸属性革命史，被邪神给他操控，无权力，无回合。有一级脱离，移动加速哦，总算有加速，有 HP 大概才50。动力。伤害不高，那叫有超模。超模装。
私から逃げられると思って。没有摇啊，レオナ没有。超模装机一样只有这边才有。四三六十八，随便打个几次应该就满。啊死！不舔短腿。让你维和然后都不来了，那来看一下吧，所谓的暴击率看是不是真的发发暴击。你继续预备，不会不会不会，魔装积分可不是这么弱的，琉璃爱可不是魔装积分。好像有。なんだこれは？こっちからも行くぞ。你也太多神武功。没被打中，这话就轻敌配兵，下要带金刚，古人家是会跟妖精力量吗？哇哦，那么快就有妖精力啊，还有呆金嘎他们，他们战力其实崩坏的还蛮严重的，一句话就直接来了。防御好，
二八三，强的呢？因为没有通北啊，没有合体器。第三回，我要尽快。其实武装真空，武神装空，好像那时候我记得是25话还是24话 ，OG 的时候，很猛的速度。因为雷欧娜有开机关，是烟一包。蝴蝶贝塔是你家的事。有，我有看到，不过蛮后面的，不知道隐藏武装是什么。因为 OG 外传它好像是有那个，就是尖炮。然后还有那个就是普通的那个刀，玩到后面应该好像20多号还是30号，我来打这边啊，他怎么会跑？加连击应该没问题。OK， 医院这么多，
好，然后这边，把远边这边，哦，没有气，刀没有气，其他都有哦，哎。那这边要击破，哦吼，防御都160，拉塞尔防御怎么这么高？ディスペンスとマーク2の力見せてやる。ロングズ DGG。我记得他不是什么 AT， 还有个 DGG 右边的小队。他不是 DGG 的吧 ？DGG 应该是打跟同人队他们。章鱼小队，或许也叫 DGG 啊？还是他是 DGG？ 我看错。哎呦，高！防御术，应该是防御术。被击中了，伤。哦，体力都很高哎。而且是小队都可以过的。原来超过我的，我的弟弟超超装的超高，还有死焰，死焰有点不全。如果不是 BOSS 有烟粉物的话，会被击得吸到我。都在5000，谁等级低啊？这个三个，刘娜跟人。太可以了，哦，有了，我要看那个必杀。开一圈，我要看这招式到底多强。对上，啊，他好像，我以为他跟金角，因为我知道他用德欧娜，然后还有那个拉达，就是黑皮肤那里，有 SP 的用拉达，好像他们也会输。我之外赚的吗？很脆吧？
去这个能算分享的那个是章鱼小队的，我知道两个黑，两个欧啦，好像在 OG2 的时候就退出，然后在 OG1 转的时候就变成绿的。电视系统先没隐藏这两个，电视就让你看大家大绝招把它变死。哦，我觉得第二次 OG 的对话比阿法3少很多。阿法3我那时候基本上就是有一些关卡可能都要至少10分钟以上对话。只是现在有转移话题，说现在不是讲这些的时候。既然他会瞒你，你觉得他会告诉你吗？扩张奖励应该是天堂二吧？天堂我记得没有这个，还是说后面的有？如果天堂也是早期有玩一阵子。那时候蛮疯的，我知道那个两个欧兰，我知道一个那个欧兰有厚嘴唇，在 OG 的时候还 OK 啦， OG 好像就还有用处不太大，然后 OG 外传就不会有他们额外伤害转成厌食。他不会打那种比自己等级低的，然后直接爆杀。已经编程好了。还说他是有记忆功能。看一下这边转移啊，8发变12发，这样也还一级脱离。还气到死，第一件事等集中力耗了下去好了，因为已经到第10话了。雷菲娜倒是真的很需要一级，或者是修理技能1.2倍，阿法3都有1.5倍，为什么你这1.2倍是不是太苛刻啊？我觉得他有点苛刻了，必须要赶快。我觉得他需要学这个地狱突破，不然的话他气力根本上升不了。学集中力吧，一轮结束说不定都没办法学。不光装甲2200，
看一下，如果我现在改机体的话，会需要多少钱？做运动是10万，能改吗？哎，比预想中还要便宜，还是因为跟以前一样，每个机体有不同的。真的，这是机吗？不也巨人吗？还行还行，47万而已，而且不会像那个 OGY 传一样了，只有单格才可以改造，他直接改了全部。机。我想要赶那医院，哎，等一下，不是啊，那武器部件没办法一起改啊，他这样也感觉好像有点怪怪的，没办法一起改，然后你还要上去这样改是吧？那谁会改那武器部件啊？我们去外装那时候好像好用的也就只有3-4个，除了本身的那什么晕眩弹那些，然后就是狮子王刀跟那个重力炮，然后还有那个切割刃，就这3个全 S， 其他都不好用。OGS 的时候还可以用到增压，就那个光子步枪，然后给他改脾气。对啊。2OG 也没有了，那个武器附件啊，武器附件也没有。比如说可以改造加它的距离，还是什么气力降低，都没了。哎，这个。应该就是改满了，应该就是直接武器改满。啊，下一话。